小火苗这么乖，我怎么也得给它做个缸啊，还得整个小洞穴，不然哪里对得起这小尾巴呀？自从皮卡丘有了滑板车，它就变成了外卖球。送外卖多辛苦，所以说做个草缸给它解闷儿。我最近手痒，还想解闷儿，你要不？啊，其实就是我自己想开缸了啊！你知道啊，我这掐指一算，你好像又该蜕皮了是吧？哟，这跑起来比双冠西可爱太多了呀！快回来，听话。哎，左边就是皮卡丘的，右边呢就是小火苗的。干活之前一定要有一个完整的小手套。开始，发泡胶，火爆腰花。哎呀，这个木头有个窟窿，非常的不错。主体是一棵树，打胶固定，等它膨胀。Later， 膨胀的有点多，抠掉就行了，小问题。小木头做细节，木头之间塞个纸团，点上骨架胶，就固定在一起了。振奋人心的时刻到了，我整了个月球灯，这个灯是到了，但是是个坏灯。把壳拆下来，固定在白色背景板上，然后把背景板贴黑，咋样？咱就说咋样？洞穴不能忘了，记得那个窟窿木头吗？哎，这就有洞穴的感觉了。放上我们的片岩，模拟出小台阶的感觉。不对，差点意思。洞穴里得有点碎石头。哎，这就对了。前面也需要它来过渡，一个悠长的小路直接通向洞穴。放上水草泥，我们就能种草了。喷个水透过去，看起来好美啊！时长原因呢，种草明天来。但是呢，皮卡丘的兔耳朵到了，给你们看看这小玩意儿为什么戴什么都这么可爱。嘿嘿，小火苗适合戴个什么耳朵呢？你喜欢啥样的？呀，谁帮我翻译一下？